甜蜜诗句，充满优美的心情，句句话语，靠近你美丽心灵，一股痛共主。 有人说过，人们的话语有强大力量，可以改变世界，神好和坏的。作为一个公主的故事，虽然她是一个只会说甜蜜话的人，没想到那些话会让公主属于未想之中。咦，在那是什么？ 我也不知道，看上去玻璃罐。什么玻璃罐？为什么这么香？在皮塞门库特就先行拆国王和江苏大王后，是这座城市的统治者。皮塞门库特王子在海滩上找到玻璃罐，并把它回来送给父王和母后。嗯，皮塞门库特为什么把这个玻璃罐捡回来？你也不知道是谁的？可不是，你扔掉吧，不用在意。 父皇，母后，我觉得里面一定有什么东西，我能从里面闻到香味，但我还不知道怎么能打开。稍等，我先把玻璃罐打开。我觉得你不用在意这个玻璃罐，嗯、然后重视今晚每个星辰来参加的招试验。今晚有个事的大事来参加，嗯、你要帮我准备招试验、嗯。如果是这样，我先把这个玻璃罐扔掉，我就马上去。嗯。 里面一定有什么东西，我再试试试打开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我哎呀，哪里打开了？啊啊啊！怎、啊、么回事啊？啊，这么香，是谁的头发呢？诶、哎，还有一封信，谁的信呢？给得到这个玻璃罐的人，我拥有玻璃罐，名叫皮库东公主，住在什么市？ 有萨努让，国王是这座城市的统治者。十五年前，在皮库通公主出生的查努拉特氏，皇兄，看看<王>我们的女儿嘴里有香兰飘出来。 金香蓝、啊、怎么从孩子嘴里飘出来的？问睡梦先生吧。因为皮库通公主有很多红福，很有美丽无比的心灵，所以神仙让皮库通公主的嘴里有金香蓝飘出来。金香蓝没有通过谈判获得，可是通过熊满联名的心获得，所以当皮库通公主说就有金香蓝飘出来。

花香、水香呢、啊？更香，配秀芳香比国外的更好，像柔软而梦幻的香兰。不，我不相信这件事要证明，它的香味比我的贵族水香吗？可以啊，跟我来，跟我说，爸爸妈妈。 有、哎，有飘出来了一朵花，怎么样？好香吗？真的好香。爸爸，爸爸。皮裤通公主小时候用又好听又甜蜜的话语跟别人说话，让遇到的每个人、甚至各种各样的动物都喜爱皮裤通公主。你好，小鸟，你们去哪儿？ 我会让父皇建造鸟员工给你们住在，这样就可以免受野兽袭击来欺负你们，这样好吗？哈哈哈，太好了，公主，我们很喜欢。哥，哥，那在做什么呀？我可以参加吗？嘎我想参加也不可以。你们都去哪里了？哥，哥。 小世界，这是大小鸟们的住宿。曼联昨晚踢球踢的，不太好玩。曼波东在发行了新专辑，你们听到了吗？你们来呢？崔始源在泰国拍摄广告，你们看了没有？喂喂喂，你们安静点儿，真震耳欲聋！你们太吵了，哼！今天叫你们来找我，因为我们要为皮皮通公主举行了一场鸟类的音乐会，作为礼物送给我们所爱的人。 所以这集会，我们想为公主特意创作一首歌曲听一听。你们收到歌词了是吗？嘎嘎，美丽的小鸟，你们都去哪了？今天乌鸦大哥主动来看望你们，咦，还是偷偷去练习唱卡拉 OK 也不告诉我，最好去偷看一眼。嘎，准备三，三四。 皮裤通公主心春靓丽，人人爱惜。无论在哪里，身体发肤香气不比。说说甜蜜，表达情意。皮裤通公主心春靓丽，人。 为什么不继续唱歌？正在开心，继续唱吧。哦呀，你的歌唱的不好听，让我们都失去了节奏。对，跑调了，不三不四的。真的吗？鹦鹉美女。对对对，唱的很差，不三不四的。油油渣渣，这个声音从第一轮就被淘汰了。你要依赖别人对吗？不三不四的，哈哈，那人那人，哈哈哈，走吧。安静点，小马谢,谢小鹰。 哥，哎、<呦>哥，让我加入乐队吧，月茂菊老师。哦，是你啊。我觉得别唱歌了，你真的不会唱歌，声音很差。你觉得我是黑的，对吧？所以你不想让我加入乐队？好吧，如果你觉得会唱歌，那让我试试你的声音。小鹦鹉过来。我来了。黑、hey, 乌鸦，用你的音调跟小鹦鹉唱歌，会不会？好吧，我准备好了。嘟。 咖喱咖喱咖，法萨拉西多，咖咖咖咖咖。懂了吗？你的歌声只有一个音调。我说过了，你不会唱歌。 嗯，有费力了，但我觉得还缺人才，我给你半分，这个分数是你的主意。但我这样子声音又人才，我给你零分，不要去别的分了。哎呀, <laughs> <laughs> 呀，分太重了，我不想调和了。如果我有名，你不要调和，我发行了专辑。最红红能够相信吗？ 身体巨黑的，胸又肥又短，声音也不好听，真的就不靓丽，是吗，鹦鹉美女？好吧，不会说话了，练习唱歌，我们马上就去给比库通公主唱歌。嗯 小鸟们，我来了，来吃美味的东西吧，快点！当皮库通公主十五岁，她长得很漂亮，身材、外表也很好看，还是附庸和嫔妃们喜爱的。她的美丽和甜蜜的话语是家喻户晓的。 好甜呐！皮唐、哦、公主真的美丽，你知道吗？我爱你，我爱皮克唐公主。嗯、<noise> In t 皮克唐公主懂事温柔的像《沈腾兰》里的沙莉一样柔和，谁做为王妃都只听甜言蜜语的说话。In 在峨眉派里。 非常锐利的剑也不如你说不出话来。他却是他温柔的惊呆了。我真的想信长公主的声音。皮裤通公主的甜蜜话语是众所周知的。十王子们都希望把公主成为王妃，可是皮裤通公主选择谁？请继续关注，在下一集观看。